大家的心情是不是好像在坐云霄飞车，忽上忽下，忽快忽慢，忽直行忽转弯，为我们带来多样的情绪感受，也为乐曲增添了更丰富的色彩。接下来，我们想要借用各位好朋友们的想象力，想象一大清早，天空还灰蒙蒙时，隐藏在云层背后的太阳正悄悄努力地想穿过云层间的缝隙，轻轻唤起沉睡的大地。最先醒来的是早起有虫师的小麻雀，它们吱吱喳喳地互道早安，快乐觅食。接着有更多的鸟儿们也加入聊天抢食的行列，然后不需要早起找虫的人们也陆续被吱喳啾啾的鸟叫声、此起彼落的闹钟声、手机声唤醒。刷牙、洗漱、准备早餐，汽车的呼啸声，公车到站的停靠声，匆匆赶着上班的人们，急切催促孩子们快点的家长，就这样忙碌又充实的一天因此展开。现在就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，共同迎接这清晨的第一道曙光。